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又有一周没有来三种疏花方式这里了。大家看一下，啊，你看现在已经长长了，当时刚露出来很小嘛，这么短的时候，现在已经都这么长了。当时是这么一丁点，现在已经这么长了。当时就有人说，哎，你这样疏不行，啊，如果你种的少了，这样疏是最好了。你看到时候都很均匀，三四个方向，然后这个花穗一出来就很长，到时候啊，它就很快。啊，很均匀啊！大家看到没有？当时我们做了实验，给大家讲，就是把底下抹掉，把顶端也打掉，留中间的3到4串这个花穗，贼漂亮。到时候大家看一下，啊，你看到这些都是当时我们做的实验给大家看的，大家看到没有？我们3月初的时候做的，啊，现在已经20天过去了，大家看一下，很漂亮啊！到时候，啊。